我们都知道，有主权才有国家。根据中华民国宪法，中华民国主权属于国民全体，有中华民国国籍者为中华民国国民。由此可见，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。每一个人都要团结爱护国家，任何一个政党都应该反并吞副主权，不可为了政权牺牲国家主权。当世界上有越来越多国家公开支持台湾的国际参与，再再证明了台湾是世界的台湾，台湾是全球和平繁荣值得信赖的力量。全体国人不分族群，也不论先来后到，只要认同台湾都是这个国家的主人，无论是中华民国、中华民国台湾，或是台湾，皆是我们自己，或国际友人称呼我们国家的名称都一样响亮。就让我们不分彼此，大家一条心，大步走向世界。